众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屏东县气象。先从几点小叮咛来提醒大家哦，这个滞留锋面已经持续的南压一带到我们的巴士海峡一带了。虽然在今天晚上还是会有一些阵雨或雷雨的发生机会，但是天气状况是逐渐的缓和下来了。所以预期在这个周末的天气状况还算是比较稳定的，虽然是以多云天气为主，偶尔会有一些短暂阵雨，但是整个雨势是趋缓了非常的多。那预期呢，到了下个礼拜的话，才会在西南风再度的增强，天气上才会有一些转变。所以在这周末天气状况还算不错的话，大家不妨可以安排一些户外活动。我们来看一下卫星云图的状况，目前可以看到这条滞留的锋面已经来到恒春半岛，甚至已经来到巴士海峡一带，所以整个强降雨的状况已经趋缓了许多。那预期在这个周末的天气状况还算是不错，因为整个北方的干冷空气已经来南下了，所以呢天气状况是比较好的，水汽也是比较减少，但是偶尔还会有一些零星的对流移入到我们屏东南端一带，所以还是会有一些短暂阵雨的机会，但是强降雨的机会是降低的非常多。那预期到了下个礼拜的话，才会再有西南风再度的增强，届时天气上还会有一些小变化，大家还是要持续关注天气的改变了。那预期在未来这5天的天气，可以看到在这个礼拜5的话，还是会有一些降雨的机会，到周末天气会是比较稳定的。到了下个礼拜会是以多云到偶尔会有一些短暂阵雨的天气形态为主，而在高温的部分也会来到32到33度，所以大家还是记得多补充水分，才不会中暑。在不下雨的时候，感受上是比较闷热的。那在这个稳定的天气上，大家不妨可以来到这个小琉球的山福渔港，这边除了是一个港口以外，还是一个舒服的小沙滩，可以来玩玩水，或者是到潮间带可以来走走看看。所以大家不妨趁着好天气时候来这边参观旅游了。以上资讯就提供给大家的参考，我们下次再见。